大家好，我是张大哥。目前我们看到这部台北来的红色 W126，那个已经完修了。这部车大哥花了比较多的时间是在处理它的怠速马达。它怠速马达每次启动的时候都会跳掉，后来找过线路都 OK， 然后后来发现的原因是因为它的这个差压阀，流量感知器的接头接触不良，花了很多冤枉的时间，然后才把它找到这问题，把它克服了。目前我们看到的这个是，这部 W126的引擎。这部 W126的引擎给大哥的感觉是，它的由于它的这个气缸盖胶压管这个地方漏油漏得很严重，给大家的感觉或给外人的感觉说，好像这部车是不是很老旧，状况很不好。其实刚好相反，经过大哥测试路面测试跟引擎这样的静态测试，它的状况是非常好的，而且引擎声音很细很顺畅。把这个气缸盖的油封换掉之后呢，整个车子就会看起来就会干干净净的。目前大哥有做的工作就是把喷油嘴全部都清洗了。我们看到这个喷油板很漂亮很干净。因为大哥已经把这喷油盘就整修过了，上面有大哥的那个维修的日期，因为大哥要对这个喷油盘要负责。那我们来看一下，它右手边的这个是差压阀这个差压阀它的工作是正常的因为它有电流流过，表示说它冷车的加浓。以及它所有包含减速断油的功能，它都是 OK 的。中间那个是怠速马达，也就是这个怠速马达的电压，因为大哥花了好长的时间，因为它怠速马达一启动之后会跳开，从后来原来是空气流量感知器的接头接触不良。那右手边这个 0.7， 这个是空气流量感知器的调整电压它的标准值应该在 0.6 到 0.8 之间那也是非常好的，大哥都已经调教好了。然后我们来看一下这重点，它这个的缺点是在这个地方。这个呢是我们看到右下面有个小数字的 0.21 1.8 2.1， 现在这么 1.8 2.1 在跳，这个就是气压器回流到汽油油箱的这个流量值。这个流量呢代表汽油帮补的供给压力，它是不足的。我们刚刚看到是在 2.1， 现在是 2.1， 它 2.1 跟 1.8 在这边跳。那标准值如果换新的就现在是 1.8， 这个如果状况好的时候应该是在 2.6 2.7， 那如果在 2.1 1.8 2.0 以下就不及格了。所以他现在这部车子，等一下车主他希望我把汽油帮补把它换掉，
那我们就会达到2.7的这个1分钟流过2.7公升的这个要求啊，也不怕说热车的时候发不动，因为它的汽油压力现在目前状况不好。那还有要顺便换掉是蓄压器啊，蓄压器目前大哥还没换，等一下跟汽油帮补，因为他们在一起的，这属于同一个工作，那一起把它换掉，因为它的残压是不足的，也就是说引擎关掉之后呢，侧流板呢在30分钟以内绝对不能够热到残压，保留里面还有压力在，还有汽油在，那它压力那个蓄压器漏油了，所以它残压很容易漏掉，有可能会造成，再加上它的汽油帮补力量又不够，可能会很容易造成夏天堵车的时候水温高达80-90以后不好发动啊，所以这个一定要换掉了。那我们再来看它的这个转速，因为它原来车上的转速表现在已经故障了啊，大哥现在把转速表把它接上去。我们现在看到这个转速目前是在700左右，哦，这个在700左右，哦，这个转速是 OK 的啊。那个随车子的个性，有的是在750，有的在800啊。这部车在700，但是700我刚刚大哥试过，入档能带冷气入档都很 OK 的。那再来我们看这两个表是它的油压表，油压表的话，我们看这个表呢，这个表就比较重要，因为它是下油式的压力，我们可以看到它减速断油的功能。好，大哥来做示范一次给大家看，它减速断油是 OK 的。好，大哥加油！我再一次，有看到吗？刚刚指针往右跑，往右跑就代表它油量减少断油的功能啊。这部车子，好，我们到，哦对，还有这个地方，哦，这个地方它的大哥都已经把它用束带，这个真空管这个部分。因为老车中空管都松掉了，好，橡皮管都松掉了。它这个是在这几个中空管是在作为我们室内送风，好，拉动那个真空球的这个真空值，所以这个是很重要的。但是大家都可能疏忽掉了。老大哥已经把所有的真空管啊，这个已经看得到的，我都把它加上了束带。那还有一点。我们看到这个是它的欧导光，现在目前是 OK 的啊，虽然看起来有点老旧，其实大哥有测试过，它是 OK 的。好，我们现在到车内来，大哥现在是有开冷气状态哈，但是我们现在看不到转速表，因为它的转速表现在是不工作的。哦，那。目前温度在80，右边这个机油压力也在正常值，sensor也 OK， 是有点跳动，那是OK 的，啊，大哥加油！这部车的排气管它的前段破掉了，但是给大哥那个感觉是它反应很轻快很细。那声音也都不会震动，非常好。虽然看到转速表是9万，从车上看不出来它是9万公里的里程，尤其是很多因为这部车缺乏照顾啊，很多地方都有缺件，外观跟车身跟引擎事实上是不搭配的。引擎状况很年轻，9万公里，大哥相信它应该是大概这个转速，这个里程数，然后再加上它的排档，大哥试车排档顺畅，而且很安静，也不抖动，非常好。所以这部车，大哥觉得，车主应该花点心思把外表整修一下。那因为 W126的这个配件，不管新的旧的都有，旧的又很充足。这包含说这个门把哈，这个开关、这个旋钮都缺件的，其实这个都非常好找了，在 FB 上面都可以把所有缺的东西全部找回来。啊，那大哥。
转速表没有工作，但是那声音听起来很过瘾，很细，而且一点抖动都没有。虽然它的这个引擎角大概看它已经沉下去了啊，但是最主要是引擎状况好，很细，都一点都不抖动。尤其在 kick down 加速的时候，哇，那时候是很过瘾的。好，大哥现在把冷气关掉啊，我现在冷气关掉，转速几乎没有变啊。从声音来听，感觉因为转速表已经不动了。好，打开冷气，哦，关冷气，转速几乎没有变，开冷气，很棒的。OK， 好，大哥把引擎关掉。好，我们再来热车重新发动，这一点就着了。这个现在在开冷气的状态，状况非常好。好，我们再试一次。好，热车启动，这一点就着了。所以这个这部车给大哥的建议啊，给车主的建议就是说。这么看外表看起来很糟，但是实际上状况非常棒的引擎，应该而且它又是美规保险杆哦，红色的车子这个车主是一位年纪比较大的长者，希望这部车能够快乐的出门安全的回家。那大哥把这个汽油帮浦跟蓄压机换掉以后，那引擎的部分就大概就已经及格了啊。这个引擎给大哥的感觉大概有 A 加的水准。那我们现在看到它这个为什么引擎盖需要用撑杆呢？因为它这下面的弹簧这下面弹簧已经断掉了。其实这个东西呢，W166有这么多的零件，今天如果有心的话，可以把它找得相当齐全。好，大哥今天的报告就到此结束了，好，拜拜。